直想，云林县政府文化观光处赖文贤，施比受更有福，欢喜做，欢喜受。志工会当对咱人会当帮助别人，因为我是我带我妈妈来看表演的时阵哦，我感觉因遐服务人员哦，遐志工服务拢感觉是足亲切温和的，感觉是服务足好的，所以我有啊感动着，我啊来做志工，因为志工是一种服务的精神。对大家拢有是好处，啊，欢迎大家当来参加咱的行列。实在讲，伊算讲对这个志工业务吼，他是非常的投入，不仅在文化那个工作里面，其他还有参一些像教育处的一些志工队，他也有参加，所以他是多方面的参与志工的工作。